今天我们介绍一下木工课程。木工属于建筑行业，现在在澳洲建筑行业相关的职业都非常的好移民。最近一次的移民邀请就是24年9月5号的那一轮，很多建筑相关的职业都低分获邀，这里面就包括了土木绘图员、木工、砌砖工、工程造价等等职业。而木工的获邀分数是65分，是属于最低获邀的职业之一。木工是一个2年制的课程，在澳洲的私立学校还有公立 TAFE 都有开设。它有以下几个优点或者说特点。第一个就是学费特别便宜，2年的课程下来只需要2.5万到3万澳币，也就是15万人民币左右。第二个特点是课程非常容易学，因为木工它是一个等级非常低的课程啊，不是一个大学课程，在国内顶多就算一个中专、大专类的课程。每周只需要去学校2天或者是3天，其他的时间都可以自由活动。第三个特点是木工是在澳洲中长期职业清单上的职业，非常好移民。刚刚已经说过了，最近的邀请分数非常低，在毕业以后有1.5年的工作签证。第四个特点，入学门槛非常低，只要求同学完成了国内高一就可以入读了。当然我们更常见的是国内完成了高中毕业以后再来澳洲读木工这个课程，这样家长也比较放心，年满18岁。英语要求木工最低只要求5分就可以入读了。公立的 TAFE 要求会高一点，要求雅思6分，小分不低于5.5。但是即便是这样，相比大学的课程而言，也是容易很多。和其他的蓝领工种一样，木工的收入也是非常不错的。在毕业以后有了2到3年的工作经验，收入大约就可以在10万澳币左右。如果聪明一点，自己做个小生意，接一个工程，在15万甚至更高的年收入都是非常有可能的。但是木工也非常辛苦，对体力要求很高，需要身体素质非常的好。不要说平时工作了，就拿木工上课来说，上课时间早上7点钟就开始了，也就是说同学必须要在6点钟甚至更早的时间就起床。所以想读木工的同学，你们是不能偷懒的，一定要非常勤劳，而且呢要有很强的动手能力。对木工课程感兴趣的同学和家长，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或者私信我。